我就讲是病，伊留遐久的时间吼，空喙还袂讲完全倒以后，放喙伫外口，即部分才一定要会去咬的器官，造成讲感染发炎，甚至讲过氧酸情形，这是确实是有少部分，即部分阮已经参加动物团体已经有来做要求，嘛，我来定这个考核机制，未来阮发现各有种情形的话，因为大家拢是有植入晶片，阮就来停止来甲伊辅助。即部有这相关的考核跟惩罚的这制度，这阮已经有开始咧做。对啦，迄恁个解说了，我讲你听啦。就恁狗仔猫仔结扎了后，恁空喙就袂结扎了后，太太含空喙了消毒落无？恁甲结扎了后，爱甲关半年啊，迄个消毒了爱关半年，无放喙就死啊！放喙就感染就死啊！迄死外口迄种恁人结扎的。你若放人结扎，伊摇咱5袂死啊！爱听无？这有什么附带这样？我甲稍微报告。即个你叫我做做主席的人代理主席人，我有来做这个决议，就是讲我们这个动物结扎经费是600万，是属于劳务标，所以迄个时阵审计都有辅助的议员，针对主席你甲我讲这个部分，拢有提出来，所以我要做的决议就是讲。未来如果发现到结扎之后的动物猫犬栖路边，经过查的之后，晶片是哪一个动保协会的，爱终止伊的委托契约，有做这样的决议的，所以明年度应该这个提醒就会比较少。